男人啊，总是咳个不停，是肾虚了吗？其实啊，不止肾虚，可能已经肺肾两虚了。长期的咳嗽，首先损伤肺阴，病久及肾，最终呢导致肺肾阴虚。如果放任不管啊，除了久咳不愈，平时呢还总是会腰膝酸软呐、口燥咽干呐，影响日常生活。这种情况啊，就需要肺肾同调，可以用一些中成药来调理，比如虫草川贝膏里面含有的虫草菌粉。CS-4补肺肾益精气，川贝母清热润肺，枇杷叶呢清热止咳，合用能够补肺益肾，清肺止咳，就适用于肺肾阴虚引起的久咳不愈、咳痰喘来用。平时啊也可以备上一些，关注